您可要看好了，这就是被称为亚洲4大名汤之一的潮汕牛肉汤。别看它做法简单，味道却是鲜美无比。那做潮汕牛肉汤到底是先腌制还是直接下锅汤呢？很多朋友都喜欢喝牛肉汤，尤其是潮汕地区的朋友。那这个潮汕牛肉汤家家户户都爱喝，但是要我说10个人里面有11个到现在都没有搞清楚。难怪做出来的牛肉汤是又老又柴，根本就咬不动。那其实在家做潮汕牛肉汤非常的简单，您只要记住我分享的这个方法，让你轻松做出汤鲜肉嫩、营养好喝的牛肉汤。大家好我是蒯师傅。今天呢，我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潮汕这边的家常做法。学会了之后呢，隔3差5你就给家里的孩子们做上一次，营养丰富，好处多多。那担心记不住的话可以先敲下这里保存起来，方便回家慢慢看慢慢学。首先呢，碗中放葱花、芹菜和香菜，少许盐和生抽调底味。汤鲜味美的关键就是这个潮汕特产的红葱油和蒜头酥。配料表也是干干净净，家人们吃着才放心。每样来放一勺，整个汤的鲜味瞬间就得到了升华。平时呢，拌面炒菜来放一勺，味道特别的香。那水开下入牛肉，新鲜的牛肉只需要焯上10秒即可，千万不要烫太久了，不然肉质就会变得又老又柴。那烫牛肉的原汤不要浪费，撇去浮沫以后直接往里一冲，整栋楼都是香味儿。那这样做的牛肉汤汤鲜味美，一口下去唇齿留香，让人回味无穷那如果你也想在家试试这个牛肉汤，但是又没有红葱油和蒜头酥的，可以点开我的头像，主页小店里面就有。趁着现在活动划算，抓紧带回去做起来吧。